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耀，我们先来打一下3月的 LV 十。那这个月是魔族四倍哦，这边的话就带大家用黑金拿破仑来做一个通关。好，那龙科的部分呢，帮我选自己的武装，就是断魂枪就可以了哈，因为关卡里我会用它来无视那个弓前盾，就是龙科开下去的技能三。好，那队伍跟龙科配置我都打在旁边，如果有疑惑没有看清楚，可以按暂停再看一下，剩下就边打边讲解喽。好，来第一，好，第一这边我们开拿破仑的记忆，好，来接着我们抓木的角色猪。好，来这边带过去没问题。好，来接着第二。好，第二我们改成抓水的角色猪。好，这边一样带过去，来接着来到第三。好，第三我们就继续抓水的角色猪。好，接着第四。好，第四要做什么呢？水的角色猪。OK。好，来接着二血，我们开拿破仑的G2。好，随便点就可以了哈，直接送他。这边是拿破仑的G2去无视这个无鼠。好，来接着第五。好，第五这边开拿破仑的G2，然后把木比较多的地方点掉，因为对面是不能手消木吼。好，转完的时候我们去把龙科打开，就是我刚刚有提到的无视弓前吼。好，好，那这边就可以直接无视弓前收掉。好，接着来到第六。好，第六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先开卡兹还原碎裂。好，来接着我们开水琴皇，我们点暗心。好，那这边就抓卡兹角色猪收掉哦。好，接着来到第七。好，第七这边我们开地友的记忆，来接着我们抓光的角色猪，也就是地友，好，把它拉到最下面，然后往右拉到倒数第二，再往上一格，这样就是数字二一二。OK。好，接着来到第八，好，第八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要不抓角色猪，偷一下回合数，好，那偷到秦皇剩下一，原则上是三回合哦。好，来这边是第一回合，来接着第二回合。好，那敌人打你，我们就回一下血。第三回合，好，那接着这边确保说，剩下一之后，来还要确保一件事，就是血是满的，因为开招会扣血哦。完了之后，这边我们开列拉金，来，接着我们开拿破仑的记忆，好，我们就抓拿破仑角色猪放进去一下下就好，放到格子里面去哦。好，这边带过去。好，来接着二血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开那个地友的祭二。好，我们开水秦皇点心就好了。好，这边直接送他。OK。好，接着第九。好，第九这边的话，我们开拿破仑的祭一。好，然后我们开地友的记忆，好，要注意哦，开下去就开始排猪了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赶快去把那个刀子找到正确的地方吧。然后光的，好，我们也可以把那个C树稍微切开哦，木的，好，应该都有排到，新的就不用理它了哈，因为新的拿破仑的版面不会有。好，如果有一波带走就直接带啊，如果没有一波带走的话没有关系，地友打中敌人会晕眩敌人，所以下一回合你还可以进攻一次哦。好好，这边是有直接收掉的齁，来接着就来到王一。好，王一这边的话又是弓前盾，那这边我们去转五组不一样的珠子，你可以用拿破仑G2稍微控制版面是可行的齁，那转完我们就去把龙壳打开。好，我想一下，水按
木火。好，这边我稍微叠一下光珠，好 ，OK， 然后把龙壳打开。好，那克属外弱攻这边拿破仑本来就是火啦，所以完全没差哦。好，那我们龙科两次的无视攻前就正式用掉了，而且还可以顺便捡到 CD， 等下二血有十字盾，拿破仑刚好两只都来得及跳回来哦。好，这边带过去。好，来接着二血这边三组十字哦，我们就开拿破仑的记忆。好，好来，接着第二回合呢，我们一样再开一次拿破仑的记忆。好啊，这边我们可以抓那个水或木的角色猪都可以哈，我们抓水的。好，接着第三条血呢，这边我们就直接开拿破仑的技二、哦、啊，当然不要消太多种哦。好，那就直接送他，其实也只有那个啦，最多就减伤 50%， 场上只有三种。好，那以上这边是黑金拿破仑过这个 LV10， 给各位做一个参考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会啦，拜拜。